哎呀，夏天来了，秘密基地太热了，是时候要给秘密基地增加一个空调了。走，咱们上去把空调师傅叫过来。师傅，在这了。你把空调装井盖里啊？没事，你把空调给我就行了。我天，你这简直是地下城啊！这才哪到了，师傅跟我走。佩奇，来，你给师傅带路。放心走，师傅，我不会把你灭口的。好了，就在这边，这边是秘密基地的发电间，咱们往右走。嘿嘿，想不到吧？您家下水道也能通向我的秘密基地。对，就这里了。师傅，快来给我检查一下空调。有问题记得联系我，1年内有问题实话不修。咦，怎么出去了？佩奇，你去带师傅走，就在前面，它有一个下水井，它可以直接通向地面。师傅，你直接从这里上去就行。